明确工作目标，聚焦重点领域，健全保障机制，营造良好环境，促进民间投资17条出台。重点领域呢，包括了交通、水利、清洁能源、新型基础设施、先进制造业以及现代设施农业等等。推出项目清单，搭建推介平台，加强要素保障，政策落实是关键。针对呢存在的准入门槛问题，将搭建民间投资问题反映和解决渠道，调动积极性，增加获得感，让民间资本敢投、会投、能投。晚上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央视财经评论，我是主持人张琳。今晚我们来聚焦促进民间投资的新举措。继上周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意见印发之后，昨天国家发展改革委发布了关于进一步抓好抓实促进民间投资工作的通知。这份通知提出了17项具体的举措，希望用可操作能见效的政策措施来激发民间投资的新活力。这份重磅文件为促进民间投资开出了哪些新药方？民间资本将从中获得哪些新的机会？政策措施又将如何落到实处？围绕这些市场关心的话题，今晚我们邀请的两位嘉宾来给大家介绍，一位是中国宏观经济研究院研究员卞静，一位是我们的财经评论员万哲，欢迎两位。那首先呢，我们具体来了解一下这份文件的具体内容都有哪些。通知从明确工作目标、聚焦重点领域、健全保障机制、营造良好环境4个方面提出了17项有针对性的具体措施，提出将明确一批鼓励民间资本参与的重点细分领域，发布发展规划、产业政策、投资管理要求等政策规定。这是鼓励和引导民间投资的重点领域了，包括了交通、水利、清洁能源、新型基础设施、先进制造业以及现代设施农业等等其他的重点领域呢，也是我们下一步政策的关注的重点。在项目推介上推出3个清单一个平台，3个清单是指国家重大工程和补短板项目、重点产业链供应链项目、完全使用者付费的特许经营项目等3类项目清单。一个平台是指搭建统一的向民间资本推介项目平台，通过项目推介会和平台等公开发布项目信息，帮助民间资本更好了解和参与项目实施。要建立全国重点民间投资项目库，由发展改革部门筛选出符合条件的民间投资项目，提供给相关金融机构和有关部门，协调加强重点民间投资项目的融资和要素保障，优化对民间投资项目的融资支持。通过这17项具体的措施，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国家发展改革为鼓励民间资本重点参与的领域有交通、水利、清洁能源、新型基础设施等方面。我们先来说说为什么会是这些领域。对，我们看到了今年那个文件里面提到的这么几个领域，我觉得在梳理这些领域的之前呢，先要看一下我们这个文件的定位。就是我们刚才也提到了，就是之前中共中央和国务院刚刚印发了关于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这么一个文件，然后我们现在紧接着配套出来一个文件嘛，他们之间是个什么关系？之前那个文件呢，其实是从宏观层面，从全局高度对于民营经济发展的这么一个总体的一个战略部署，然后呢，国家发改委呢针对这个民间投资，因为它是民营经济的重要组成部分，也是重要环节，然后同步这种制定了我们这个17条。那么也是从中观层面来推动这些政策落地和工作任务的这么一个文件。那么紧接着这个文件里面也提到了，就是在这个文件的执行过程中呢，它要落实地方和这个相关部门的责任，逐条政策逐项任务的抓好抓实，就是在微观层面也要解决好民营投资在这个过程中出现的这种各种堵点难点的问题。因此呢，其实这样的文件配套呢，其实是从宏观、中观和微观一以贯之紧密衔接的一整套的一个政策体系。那么在这个政策体系中呢，你会看到它提出了一些我们的投资领域的重点，这些呢其实也是基于这个跟我们上面那个中央那个文件是一以贯之的。那上面也提到了，就是我们对于一些重大项目呀，还有补短板领域的一些方向上面也是都提出来了。那么我们具体到这里面呢，可以说它几个特点。第一个，首先它是选择了一批市场空间大的
市场空间大的，比方说它提到的新洁能源，嗯，我们看到的外贸，我们外贸这种新能源汽车、锂电池还有太阳能电池，我们所谓的外贸新三样，这上半年的出口增长率达到61.6%，就是我们这个增长的非常快，就市场的空间很大，就欢迎民营企业、民营经济来投。第二个呢，就是发展潜力强，就是我们现在比方说我们这个大数据呀、人工智能呀，这些在发展过程中 5G 啊，对于所谓新型基础设施的这种需求，包括潜在的需求和未来的布局，这个潜在的需求很大，因此呢也是我们在提到的。此外呢，符合这种国家这种重大战略和产业政策的这种方向的，像我们一直在提到我们要打造具有国际竞争力的现代制造业的这种产业集群，嗯，那么这种先进制造业是我们的民营企业、民营经济的一个投资的方向，特别是民营经济在这一块之前它基础就非常好，因为我们制造业里面的投资，这个民营经济的投资占比是超过了70%，而且本身基础就很好，这也是比较欢迎的一个方向。此外呢，就是有利于我们高质量发展，在这个推动经济发展的这个过程中，也是把这些领域逐步布局下来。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点呢，其实是在这几个方面既有利于国家的整个宏观的这个产业的发展方向，同时呢也是有利于这个民营企业、民营经济这个投资的这么一个重点和那个未来的一个拓展的空间。嗯，没错，的确你刚才也说到了，最近关于民营经济和民营企业的确是政策关注的一个重点啊。但是同时我们也看到，在上周我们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意见印发后的这样一个新闻发布会上，国家发展改革委固定资产投资司副司长韩志峰也表示说，今年以来我们的民间投资的确是增长承受着比较大的一个压力啊。从这个角度，万州有什么样的观察？我们在促进民间投资出台的这些时效，还有我们的一些针对性方面，应该有哪些新的观察？我觉得实际上在这个时效和这个时点上应该说是正当其时的，现在确实需要政策进一步的发力。因为咱们看到啊，目前促进民间投资应该说咱们需要有一个提升，就是要提升服务意识。这么说呢，是因为目前我们实际上可以看到，无论从外部因素还是从内生动力上来说，目前民间投资它都处于一个就是说在观望的一个阶段。然后呢，未来到底怎么投，怎么能够投得更好，实际上也关乎于我们整体的经济转型、产业转型以及整体的转业升级未来的一个结果。那么首先呢，我们是处于一个这种世纪疫情之后的这样的一个恢复阶段。那我们看到在这个恢复阶段上面呢，应该说全球都阴晴不定，那么包括这个美联储的加息啊，那么包括欧洲一季度的这样的一个技术性的衰退啊，实际上呢，我们看到无论从地缘政治还是从经济环境上来说，全球都抱着一种就是对未来难知的这样的一种心态。所以对于这个投资而言，尤其是民间投资而言呢，它当然会处于一种这种观望的预期不是很确定的状态下。那因此呢，就更加需要说我们的这个政府的职能，从这个服务型职能的这个定位来给它多做一些支持，多给它吃一些定心丸，多使它能够就是感受到说未来的这个确定性，或者说战略性呢，实际上会更强一些。那么第二个呢，我们能够看到现在是一个这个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一个变革阶段。在这样的一个阶段呢，实际上也是一个即使优胜劣汰，然后保护主义啊，这种保守主义在上升，另一方面呢，我们看到科技的这种突破呀，又是突飞猛进的。那包括咱们看到无论是说航空航天这种大的技术，还是说芯片这种微观的技术哈，实际上在进行着一个这种升级换代的改革。那对于各个国家而言呢，谁能够进入下一层的这种突破的就是先机，那么谁就能占领未来10年甚至100年的这样的一个经济的这种火车头的地位。那因此在这种情况下呢，民间投资应该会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也会使得我们的市场活力呢更加的有活力，也会使得我们的科技进步呢实际上更有方向。那么最后我们看到我们现在在20大以后，这个高质量发展已经成为我们现在发展的一个核心要义。那么对于整体的产业来说，如何实现高质量的发展，包括刚才卞宁讲的咱们在新能源啊、新三样方面啊，已经在产业、在规模、在一些标准等等方面呢，应该说做出了相当亮眼的成绩。但是未来呢，应该说这个领域的空间还相当之大，无论是技术改革还是说产业的扩展，都非常需要民间投资以及我们政府职能的这种服务对它进行一个托举，来保证它无论在产业上还是未来的经济上还是国力竞争上，都能够保证一个比较好的地位。
对，其实也就说到了我们发挥政策的效果落实是关键啊，怎么样把对民间投资的融资支持和机制化解决问题落到实处，我们再来听一听国家发展改革委方面的说法。在完善融资支持方面，七月初国家发改委与七家银行建立了投贷联动试点合作机制，目前正在抓紧梳理民间投资项目清单，以备推送并引导银行加大贷款支持力度。今年五月份呢，国家发改委就已经布置了各地发改委这个报来了总投资约3.2万亿的2900多个准备推荐给民间资本的投资项目，同时要求做好推荐工作的准备。我们制定了搭建向民间资本推荐项目平台的具体方案，正在抓紧完善相关的功能。针对民间投资可能面临的要素制约、市场准入隐性壁垒、招投标不公正待遇等问题，国家发改委已制定工作方案，线上问题反馈渠道将于近日正式开通，线下将抓紧明确一批定点联系的民营企业，定期开展深度问卷调查。针对要素获取困难问题，将建立全国重点民间投资项目库，引导有关方面加大融资支持和要素保障。针对呢存在的准入门槛问题，将搭建民间投资问题反映和解决渠道，努力呢从制度上和法律上把对国企民企平等对待的要求呢落下来。刚才小片中提到的重点民间投资项目库还有项目推介平台啊，包括我们也看到这次的变化和以前相比还有三个清单哈，编辑来给我们讲一讲这些政策在我们民间资本或者民间投资当中会发挥什么样的一些作用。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民营经济其实在我们国家中的这个占比和作用发挥的一直都是很大的，在这个投资占比中一直超过50%以上，一直稳定在这个程度。然后这些年呢，我们也看到今年以来它又面临的一些压力，因此呢，针对这些问题，我们制定的这所谓的三个清单，项目清单呀，这个产业清单呀，包括特许经营项目清单呀，它这个其实是为了畅通，很重要的这个畅通信息渠道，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回应的企业诉求，两个方面它都是的，然后不断的增强这种企业的这种投资的意愿和能力。那这样子呢，一方面就是说企业他想投资啊，首先我先得了解到我要投资哪些领域。因为一些传统的领域呢，它投资的增长的空间是有限的。那么面对一些新领域，有些企业它对于这些企业不了解，它的把不清、看不准，它就不太敢投。这个时候呢，就需要我们政府这个文件里面提出来了，就不管是我们这种三项清单，包括一个项目推介平台，这样子的话，您可以对这些新的这个产业呀、新的这个行业呀，它的整个产业规划，这个政策支持，包括它的这个投资的准入要求。还有包括一些相关的政策扶持啊，什么东西的话，你都可以非常清晰，而且是很权威的，因为你通其他渠道来的，它不一定这么权威、这么清晰，包括这么准确，它是可以得到这个信息很畅通的。同时呢，反回来就是在这个过程中，企业它也有些自己的诉求，它有诉求，它比方在这个过程中它遇到的一些困难呀、一些这个问题呀，它这个时候它也需要反馈。然后因此呢，我们在这个清单呀、在平台的时候，我们还设立了专门的企业这个民间投资的这种问题的反馈的专栏。因此呢，就形成了一个信息双向的这么一个交流。因此在这个反馈过程中，对于企业的这些诉求、企业的问题可以得到有效的解决。这样子对于民营企业来说，它是可以很好的把它这个投资的这个信息不对称的问题解决了。同时呢，在这个政策的落实过程中，我们看到还有一个就是考核评估机制，我们在这个有月度的这种调度呀、季度的通报和年度的评估，这样子呢就把这个政策层层落实落到实处。这样子企业对企业而言呢，他我在反馈，我的问题有反馈之后，他会有信息的收集呀、这个回应呀，它形成个闭环。因此对于企业而言呢，就是我在投资的时候，我有意愿，我能投，而且我也是有能力去投，包括我们这个财政支持啊、金融支持啊，我们会有建立的就重点项目库，对于这种这个跟银行部门呀、跟国土资源部门呀，这种在融资包括用地啊、用能方面你哪些需要解决，我们都会有相应的来对待。这样子的话，对于
促进这个民营投资是非常有利的。就听上去它不仅仅是一个政策文件，它更像是一个实务操作的指南，讲得非常的细啊。那刚才说到像融资支持，包括问题反馈机制啊，这些其实都属于健全保障机制和我们的营造良好环境的内容。文件里的确我们看到这方面的琢磨挺多的。那万哲怎么看这样的一个机制和以往比有什么样的不同，怎么样真正去落到实处？我觉得咱们要落实这个呀，实际上就除了刚才讲的说一个是要提上去，那就是说要提高服务意识以外呢，还有一个就是要能够落下来。所谓落下来呢，就是说你要这个实操性的这个落地啊，能够落深落实。那对于企业来说呢，实际上它有一些非常细节的非常微观的一些需求，这些需求呢都非常需要有一个良好的反馈机制和通道进行双向的这样的沟通，最后才能够达到解决问题的这样的一个目的。那我觉得首先呢，我觉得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政策出台啊，第一个就是说它的目的还是说要降低企业的这种成本，也就是说在做民间投资的时候呢，本身这样的一个经营主体啊也好啊，他非常希望在信息成本上有所降低，那么在比如说这个人工成本啊，还有其他的一些税费成本上有所降低。我们也能够看到呢，现在提倡整体的这个服务意识，优化营商环境，实际上呢也是为他在降低这个成本。他可能通过一个平台啊，或者是通过比如说一码通啊等等啊这样的一些服务啊，刚才也说合成式的各个部门的集成服务啊，实际上就极大的降低了过去他运营当中遇到的一些摩擦和成本，所以降低成本呢非常关键。那么第二个呢，实际上我觉得它也是降低壁垒。那么现在我们能够看到呢，在这里面也是把这样的一些重大项目啊，更好的公开透明的告诉这样的一些民间投资的这样的一些主体，实际上呢也是向他们表示说，我们整体啊过去实际上就是放开的，但是呢有一些地方上有一些部门他们可能存在着一些隐形壁垒，如何去除呢？那么就是说更加的公开透明，你越公开透明，那么这个招标流程啊等等的流程越是正规法制化越健全，那么呢它的这种所谓的这个壁垒呢就被降得越低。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文件当中，我们看到它的精神主旨呢实际上也是已经表达了这一点。那么第三一个呢，就是说我觉得要提高它的确定性。那么这个确定性呢，实际上就是在不断沟通反馈健全机制的这种基础上来决定的。因为你越知道越多企业到底需要什么，那么企业也越多的知道说你能够给予我什么，那么就对未来越确定说我到底该不该投，能不能投，投到哪里去，再加上你的服务给他一些支撑，他就更加知道说新型的项目到底这个概念往哪儿走，到底这个战略走向何方，那么呢实际上就给他提供了更多的支持。所以从这样来看呢，我们就会发现这两个减啊，减了它的成本，减了它的壁垒，再加上一个提升提高它的确定性，实际上是这样一个文件的主旨。我们再来看看各地的实践啊，为了鼓励和支持民间投资，最近各地不断加大政策支持力度，助力民间投资的信心恢复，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今年五月底，上海推出20条政策措施，支持民间投资参与重大项目，为民间投资项目减环节、减时间、提效率、降成本，坚决破除隐形壁垒，鼓励民间资本积极参与国家“十四五”规划102项重大工程的相关项目，以及上海“十四五”规划重大项目。民营企业参与重大项目的设计、施工、原材料、设施设备供应等，在招投标中一视同仁。为提振民间投资信心，广东全省面向民间资本推介涵盖基础设施、产业、科技创新、社会民生4类项目，共计101个示范项目和56个应用场景。我们在一个更高的这个平台上接触到相关的技术的这个参与企业进行对接，那我想的话呢，可以为我们更多的赋能。1至5月，民间投资在制造业投资中的占比达到94.3%，多个领域民间投资不断加大砝码。在湖北武汉，总投资超过34亿元、年产能达到600万套的空调智能制造基地，三月底投运生产。国家发改委表示，今年上半年，除房地产开发以外的民间投资同比增长9.4%，制造业民间投资增长8.4%，基础设施民间投资增长15.6%，呈现出较强的投资信心和投资动力。促进民间投资，要积极探索新招、实招，抓实抓细。那么各地在促进民间投资积极性方面，两位观察都有哪些值得推广的一些经验和举措吗？
前段时间我刚刚去了长三角那边调研，会发现他在那个促进民间投资方面有很多好的做法。比方说是他有一个地方叫代办员，就是引进的企业呢之后呢，你只要签一个代理协议，他的整个营业执照呀、银行开户啊什么的都他全部代理的，你直接到这儿拿现成的，这是非常好的。还有他就是把你引进来之后，不仅仅就是说把你引进来了，他会后续的配套服务，你企业有什么样的诉求，有什么样的问题，他都有专门的人跟你对接。这样子企业来说，他不仅是引进来的时候当时如何，然后他之后整个链条上都是非常的一个全程的服务，那么企业感触非常好，于是就以商引商。那个企业呢，他就会跟自己的，他有他的朋友圈，跟他的上下游开始这样子配套的引进，就用心来服务。对，没错。所以说我们高质量发展呢，实际上优化营商环境是里面特别关键的一环。那我们现在说做好政府的这个服务职能，然后把营商环境弄得更好一些，那就会增强市场的吸引力，也会使得我们市场的活力和动力进一步的增强。无论是民间投资还是说整体的这样的一种市场转型升级的动力呢，我觉得未来都会更强，会更好的实现高质量发展。好的，谢谢两位嘉宾给我们带来的分析。广告之后欢迎您回来听主播收评。欢迎继续关注央视财经评论。民间投资是民营经济发展的重要环节，解决民间投资面临的问题，促进民间投资本身就是促进民营经济发展壮大的重要组成部分。针对民间投资面临的不敢投、不会投、不能投等问题，国家发改委推出的政策定位于出实招、办实事、见实效。我们期待随着我国经济持续回升向好和各项支持政策的落地实施，民间投资的信心会逐步恢复增强，民间资本也将会迎来更加广阔的发展空间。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央视财经评论，期待您继续关注财经频道其他精彩节目。再会。